来念万兰囡仔歌，点啊点水光衫，点啊点水光，啥人放屁烂尻川？点啊点地后，啥人今暗来阮兜？点啊点地鼓，啥人今暗要娶某？点啊点叮当，啥人今暗要嫁翁？华语解释闽南语儿歌：点哪点水缸3，点哪点水缸，是谁放屁烂屁股？点哪点茶杯，是谁今晚来我家？点哪点茶鼓，是谁今晚要娶老婆？点哪点叮当，是谁今晚要嫁老公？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